大家好，我是品尝医师。春季早晚温差大，局部地区过于干燥，或者是柳絮花粉的问题，又或是长期吸烟的人群，这个季节就是慢性咽炎、慢性支气管炎或是过敏性支气管炎高发的季节。我们可以简单的顺着我们的下颚，用2只手指轻柔的沿着气道按摩，直到胸骨柄的凹陷处，也就是天突穴。平常要注意少吸烟，不吃过冰、过热或辛辣刺激的食物。平常可以拿点桔梗泡水喝，也是不错的保养方法。你记住了吗？